看看我们的大红本儿，这是啥？这是富二代的象征，看到没？这2个本儿里面啊，一个500平米，一个400多平米，1000多平米将近。摊牌了，富二代。看看我们这1000多平米的院子，够不够大？看我们这院里面，这个都不是我们自己种的，这是我们家老爹种的。我们这叫老爹，其实就是大伯的意思。我爸的哥，他在村里面住，然后这个院子这么大的地方就浪费了，然后他种点这个豆子啊、玉米。其实这几天啊，我们这边持续1个多月，几乎都没怎么下雨。外边的庄稼都旱得不行。这个院子里面，我们家有水井，自来水井，这个是可以浇地的，所以说这个看起来长得非常好。看这个菜，这个菜其实是可以吃的啊。到了那个城里面，还有人专门拔的这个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吃，我们从来没吃过，但是我们家这个地里面就有。这个玉米都变异了吧？你看，本来这是撒花粉的地方，都长出玉米了。这玉米有问题，哇！你看这个玉米，几个？1个、2个，这儿双胞胎，你看这儿还有1个，长这么多玉米，1、2、3、4个，4个。你看这儿还有，你看这个也长出来1个。妈呀，这玉米都怎么了？这是都变异了吗？玉米都变异了吗？现在国家政策有变，像这个本儿的话，应该是20多年前发的，这个已经很长时间了。现在呢，就是这个村里面要把这个收回去给我们统一办房本儿。我们家这个5间房呢，这个5间房是我爸当时批下来的地，然后盖的。说白了，这房子就是给我娶媳妇盖的。然后这边呢还有4间。这4间呢是后期花了2000多块钱买下来的，也都最起码有20多年了吧，买了20多年了。然后这是一个大院子，这里边呢就是因为这个院子当时就是在这边养猪的，这是猪圈养猪的。然后后边的房子几乎就没用，现在那边已经坍塌了。你看这个院子里面的那个树长得太多了，我们每年这个时候回来就是抽半天的时间，把这个树给它砍一砍，要不然都长得太啥了。还有我们房子后边也是，一会儿我们要到这个房子的后边，把那个树呢，长的这些树呢给它砍倒，因为它长得太茂盛了，因为会影响这个房子的结构。今天我们主要回来的任务呢，就是给会计这边把我们那个复印件给他送过来。现在到他家的路上，路上碰到我家亲戚，我叫姨姑，这是我爸的姨姐。到我们村这个会计这里边，到我们会计家里面，把这个房本啊，这个复印件给他。这是我们村会计的房子，这个门还挺漂亮的。这是新上任的会计，年轻有为。都是一个村里的，都认识。进来先吃西瓜。回村里边那有村里边的礼节啊，这华子必须要备上。我们村这个地啊，都是偏那个沙地，然后西瓜呢特别的好吃，特别的甜，这个必须要整一口。我们昨天呢就已经把这个房本啊、户口本啊这些复印件呢都准备好了，主要就是给他送过来，这边要做一下登记。我们村新上任的会计人特别好，进来先给你切西瓜，孩子培养的也都挺优秀的。我们临走的时候呢，非要给我拿几个西瓜，因为我们家和他们家种地啊都不远，平时其实都认识，那几年种地都一起种啊、浇啊，互相帮助，都特别好。这都是我爸我妈打下来的关系。
我是不要这个西瓜的，然后非要给我拿几个，拿袋子给我就装了5个西瓜，这就是村里面的风土人情。农村里面的这份乡土人情，真的不是用金钱来衡量的。也许在不久的将来，这个要失传了。回去的路上没走2步，刚好遇到我姑奶了。这是和我爷爷奶奶是一茬人啊！我爷爷奶奶呢已经去世了，我姑奶奶现在已经90多岁了，现在耳朵有一点点不好使，但是眼力劲儿还行，身体非常棒。别看这么大岁数了，还要去打麻将，可厉害了。每次遇到了就问我妈好不好，然后就是让我们再生一个孩子。然后特意还嘱咐我，如果中午不回的话，你到姑奶家来吃饭。其实今天咱是时间紧任务急啊，带着咱的工具有活要干。我得先把我的衣服换一换，要不然一会儿全部都弄脏了。我妈趁我们走的这会儿功夫呢，已经把我们后院的那些草啊全部都割了，就把那个树都留出来了。我姑娘也跟着帮忙，热得满头大汗。现在到我上场了。穿过这个屋子呢，我们家后院这边是留了一个门的。以前我们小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后院是可以种菜的，满满种的都是菜。这么多年，现在后边都没人管了，然后长了一些杂草、杂树这些。这边还有一棵杏树啊，这个杏树它结的杏不大，但是特别的多，每年也不摘，没用了。全副武装，看我的眼镜儿，这不是普通的眼镜，这是护目镜，把这个小树都给它砍倒了。这每年都长这么一茬，每年砍一茬，砍不完。这个是在网上买的，专门切木头的这个锯片，这花了多少钱？10几块钱，15、16块钱。这个锯片真的是可以啊，非常的锋利啊。但是切这个小的可以，切这个大的的话，它切不到底啊，只能切到这个位置。摄影师现在是我的得力助手，干活的话那绝对是个好帮手。看看这个树。这个树这是前几年走的时候把这个皮给剥了，那长得太粗了，这个树已经死了。这个榆树吧，这叫榆树，我们这里叫榆树，不知道你们那边叫。你看它这个叶子，榆签嘛，到了春天的时候发芽的时候有那个榆签。它这个树有一个毛病，就是它那个榆签飞出来以后啊，落在地上它就生根发芽了，就长出来。现在后边长的全是这种树，长满了。你看它倒了以后，就是把这个房，你看砸的就是一个豁有一个豁的，将来这都要补，把这个瓦给它补上去。那个太粗了，那个角磨机它切不到底，然后它断不了，只能是把它那个皮给切了，然后它到了明年的话就应该死掉，死掉了以后它就好弄了，或者它就是风一吹它自己就倒。过几天上坟的时候回来还得也给清理一次。那边切的角磨机都没有电了，我拿了2个电池，差不多切了1个小时，没有电了，已经不能工作了。我还记得这个房子里面有一个大砍刀，找不见，不知道哪里去了。要是找到的话，那个我拿角磨机磨了，可快，咔咔的一会儿也能砍得到。这个就，今天先就干到这样。浑身都是那种小牛牛爬来爬去的，把我咬的